Hello， 大家好，我是 Dreams Bloomer 的 Mickey。因为经历过非常多的案子，然后赔到了非常多钱，我相信累积的金额大概几百万，甚至到上千万。那希望在以下的分享来讲的话呢，能够让大家提醒自己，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去避免掉它。第一点，在任何案子或任何事情的时候，第一个要非常的去确定说对方的 intention， 就是他的目标以及他想得到的结果到底是什么。意思是说他的期望值，不管是他个人或他公司或者是厂商，先确定这件事情。当你确定对方的目标之后呢，你就可以确定说，因为这个目标，我需要开什么样的程度的规格给对方。那这牵到第二点咯，开对的规格。那这个规格来讲的话呢，需要非常的透明化。如果以生产衣服为一个例子来讲的话，当有一个案子被推出来的时候，必须要去确定它是什么样的规格。例如说它是夜市等级的规格呢，洗一洗就用烂了，但是做来当做真品其实还是 OK 的。或者又像优衣库这样子的，品质还不错，大量生产。或者要到精品等级，像 LV 的 T 恤，它的布非常的顺，有垂坠感，贴身，有重量感，然后细腻度，以及它怎么洗都不会变形。那这几种不同的规格是依照你知道它的需求之后，去跟客户或者是跟厂商再三的判断确认这是不是大家所要的。当你已经了解说这是你所需要的时候呢，接下来最重要的事情第三个，了解那一个需求。那了解这个需求其实是有两方嘛，就是有一个需求跟供应方。那这两方来讲的话呢，作为沟通来讲，两方都需要有人能够了解，当这个规格被提出来之后呢，你所得到的资讯会是什么？那这个资讯，例如说我是需要 LV 等级的衣服，他真的了解知道 LV 等级到底意义是什么吗？或者是其实他嘴巴讲说，我的目标是我要给我非常贵重的 VIP 客户，所以我需要提供这样的商品给他们。但事实上，他们的预算可能只有在另外一个层次，比如说优衣库等等的。沟通的语言跟专业度如果没有好好的把它调整回来的话呢，就会出了问题，甚至赔到钱。可以解决方法的就是在第四点，当你两方要作为平行沟通这件事情的时候呢，你的规格开出来了，也确定规格的程度是高是中是低，可是万一有一方不是那么理解呢，这时候你就需要确定是说你自己有懂在这个方面的专业知识、专业的术语，对他提出来的规格有所了解。不懂的话不要装懂，把它问出来，问得很详细，网络上 Google 一下，查询一下，问一下公司内部的人有没有人懂，偷师一下，或者是询问朋友，如果有人在做那一类别的行业的话，去问一下，这会减少出错的几率，也会确定是说这个沟通里面，在这个规格里面，这个报价是不会出问题的。大家都非常可能错估的问题就在于是，当一个案子非常规模很大的时候呢，他丢给你非常多清单要去执行，但其中有几个，因为他可能懒，他想要省一些时间，所以他希望你代为处理，当做一条龙去帮他处理好。那时候因为某些专业度不在你公司内部，所以你需要外发，这时候就要特别注意了。这就是第五点，外发的时候，因为外发，如果你的公司本身的核心业务并没有那个部分呢，你就必须要确认说你外发的人跟你这边沟通上跟评估上是非常正确的。所以你公司内部需要有人知道怎么样去把这个规格化解出来，然后提供给对方，然后在沟通的部分上以及去询问对方身上，确定这个报价跟他提供出来的品质是一致性的，那这样你才可以提供给客户。但报价里面确定一定要有缓冲，这缓冲是来自于常常因为没有那个专业度，所以你沟通出去发出去外案的时候呢，对方丢出来的完蛋了，这根本不是我要的，客户不打枪，客户很生气，公司内部很慌张，但是因为执行的时间已经压缩了，然后钱也付出去了，假设你的报价特别是在外发的部分，你没有再拉出来一个部分，变成他要重做，
那时间又不够，又要重做，你就必须要找很厉害的大神来协助你解决。这时候就是公司赔大钱了。以上这5点就是我希望大家可以想一下，怎么样在确定对方的需求确定之后，就确定它的规格的不同种类型的高度。那个高度确定之后呢，把它的规格很细部的开出来，确定是说双方有能够做平行的在沟通这件事情，以确保这个报价是没有误差值的。最后呢，如果你需要外发的时候呢，你有足够的基本的专业度外发出去，这样在沟通回来之后呢，确保整个专案不会因为这小小的外发部分而搞砸。以上这5点，希望能够帮助你们，不要像我赔了非常多钱。如果有一些我没有提到的部分，或一些陷阱、报价、规格等等的话，让我知道一下，我可能可以再细说一下，说我自己亲身经历的例子。就先这样说。All right, talk to you later. Bye, adios, ciao.